哇，谁对我？是如此惊心动魄的师兄历险记，你就这个反应？听起来一点也不惊心动魄，明明一切尽在掌握之中，一点悬念都没有。哼，好，既然你这么说，随堂测验。还有考试啊？请问，若是元清得逞挟持了玄雅师妹，她回到师门当中，她该如何解释？如何解释？师兄公布正确答案吧。元清虽然嘴硬没说，但若是破天峰少了这一棵仙苗，受益的肯定不只是外人。元清心思深沉，敢如此做派，背后必定另有其人。蒯司说的没错，算你聪明于此。蒯司权欲熏心，立志上位。若是元清得逞，破天峰自然颓势，那仙灵峰趁机上位，一家独大。到时候不是蒯司想怎么解释就怎么解释吗？但是他们没有想到啊，这局里面多了一个师兄你呀。那我再请问，元清把他的暗器吹得如此天花乱坠，那为什么师兄安然无恙呢？对啊，怎么对师兄没有作用呢？师兄告诉过你，藏好的底牌不能被别人看见，一次曝光10倍风险。其实早在3年前他就用过一次，也许是他忘了，又也许他根本没把那些师弟当人。元满死得太奇怪，体内的玄关道气被捣了个稀巴烂。我找了半天，才在颈侧脉络间找到一枚针点，坐实了猜想：仙灵峰上藏有一种险恶的暗器。消失的针。师兄翻遍了许多书籍，才在一个记录了上古妖物的书籍当中找到了此物，名为文虚针。此物乃是血海血纹独有的暗器，遇血即化，轻则损毁道基，重则杀人于无形。若不是元清自杀失败，让我捡到了此物，我到现在都还不知道这份暗器究竟是什么。这么凶险的暗器，师兄你怎么放出的？那是因为师兄有他。他？这是师兄独门炼制，名为石头剂。服用之后，可以让服用者皮肤坚硬如铁，维持2个时辰。2个时辰啊？那师兄你怎么知道他什么时候会扎你？师兄当然不知道，所以在这3年期间，师兄每过2个时辰都会服用1次。什么在响？闹钟。哇，师兄，你实在是太稳健了。再问，师兄在这乱丈宝林之中遇到了一抹道韵，此人师兄，什么问题啊？师兄，什么问题？什么问题？问题没什么问题，不重要。现在重要的是这个。哦，哎，这摩天藤叶这么宝贝啊？你懂什么？那师兄可是花了几十年的求索，才明白了这个东西的妙用。妙啊！那师兄他用来做什么的？想抄经了？我刚刚就问一下嘛。500遍。去吧。抽就抽。树上离鸟儿成呀成双对，流雁儿往去。哎呀，给你们2帮紧一点儿，百年好合就白头偕老，路随青山带么带笑颜，嘿嘿嘿，又成一对儿啊！天道有眼，天道有眼呐！大法师，老头儿，我刚做了一个梦，
梦到我受师尊之命前来这姻缘司敦促人类繁衍，这成果嘛，颇为喜人呐。大法师，这哪是梦啊？有没有可能您就是来干这个的呀？只不过刚寻到东周渡仙门，您就睡着了。那我稍事休息再回来。哎呀，大法师，大法师，您都睡3个回笼觉了，您呐，干点正事儿吧。这要是耽误了人教姻缘呐，东木公可饶不了小的。东木公，东木公也没事。哎呀呀，大法师，大法师，您请看啊。这个呢就是渡仙门的姻缘簿，您过目啊。这上面啊，记录了渡仙门所有道理的这个生辰八字啊，还有这个姓名。想不到我渡仙门这几百年来出了这么多道理啊！不，这个呢仅仅是过去3个月的，这个才是过去几百年的。就这？哎，哼，你也打瞌睡了？小神哪敢呢？这里面它就是空的。过去几百年呐，你们渡仙门呐是一对没成，但是在过去短短3个月时间内，成了480对啊，480对。这个480，480。大法师好聪慧啊！据小神观察呀，这所有的姻缘呢，都来自于一颗心芽。这颗心芽呢，促成了多对情侣，但是自己却片叶不沾身。此人已达3星拱月之相。拱月？可这也没拱着啊！您以为这是小猪拱白菜呢？拱了！您看，想必是这位贤才呀，他这个清心寡欲，所以呀才会将3段好姻缘拒之门外呀。有趣。哎，咱们怎么不把那月老请来，给他们撮合一下？大法师啊，有没有可能我就是那个月老啊？哦，你就是月老，你就是月老啊！啊，幸会，幸会。可你就是月老，你把他们捆在一起不就得了？哎呀，使不得！这万物生灵的姻缘呐，天庭姻缘司只宜帮衬，不宜强留的。想不到我太清道城中还有这等妙人。此人姓甚，名谁？哦，渡仙门小琼峰李长寿。注意看，这个男人叫小光，他冲冠一怒，就会踏破33重凌霄。你想多了，现实里，只有努力到30岁却突然病魔缠身的倒霉牛马，没有主角光环，只能靠故事吊命。这些大男主为啥就不能稳中取胜？得了，又让我一本。我的书。出头会挨打，乱动会受伤啊！唉，若能重来，如满心忏悔，赐汝轮回复生。下一站，洪荒。不是吧？洪荒？莫非是书中那个危机四伏的洪荒？
大道5时，天眼4九。去吧，遁去人一。此乃洪荒世界，遍地杀劫。看好了！啊，我传输了，该不会是教学局吧？导游甲跌落林中沼泽，淹死了。导游乙采药惊扰巨蟒，咬死了。导游丙夺得妖丹，反被同伴被刺，砍死了。导游丁英雄救美误入仙人跳，冤死了。渡劫死，观战死，不愧是洪荒的100万种死法。感谢天道老爷的教学指导，不沾因果，文字等现。幸好我看完全书篇章，感悟了求生法门，文字经，传书也不怕了。死中求活，知易行难。后续将是洪荒全新篇章啊！竟然是全新剧情。小天同学，我在。打开计划表。所谓稳健，不是一味躲藏，而是谋定后动。是时候了，收师妹，开新篇。就从这个变数开始吧。长袖卷几何，三界洪荒一直剧中。若名争锋不断，夜月清风亮。神气中大众敢为平天地洪荒。嗡嗡开辟龙凤节。巫妖尽，而人龙生，是为洪荒之事。上古六族缠斗，人族大劫，入主神州，红军传道，是3清分家。灵儿，灵儿，李长寿，你把你师妹叫醒啊！自己哄睡着的，自己负责。你这个孽徒！谁叫我？师傅，实战了吗？是实战了吗？实战了，实战了。饭要一口一口的吃。吃饭了？什么吃饭了？吃什么饭？书要一本一本的读。你这记的什么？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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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。你记这些干什么？把心里话写出来了。作为太清门的小小支流，我们是不是要了解一下这个历史？是。宗门弟子分为炼气化神、返虚归道这4个境界。
每一个境界又分9阶，这每进一阶是千难万险，千难万险。资质、意志、机缘，缺一不可。哎，师傅，归道之后呢？归道圆满，先渡天劫，劫后余生方可成仙。这又分为元仙、真仙、天仙、金仙，穷究整个渡仙门。这等境界，没几个人能达到。莫急，莫急，付出一点耐心。好，等你什么时候把这张终极的符箓燃起，方是登堂入室。不是，我没听你掐诀念咒啊，这怎么就是燃了？我就感觉这个符咒它在叫我，然后就一瞬间有股暖流从我的手指间划过。奇才呀！啊，奇才呀！我小秋风得此奇才呀！各位祖师，我小秋风得此奇才呀！奇才呀！上香啦！师傅也太容易满足，那我这就算是入室了。上香不管用，还是让师兄来教授你实战吧。师兄，你从哪儿出来的？我一直都在啊，就在这地脉之下。哦，好神奇的法术。可还记得那天问题的答案？记得，装没看见，去找师兄。对。那若是玉贤想要脱身来找师兄，靠的是什么呢？靠我的脑子。错。师兄接下来就跟你上第2课，方才师兄所用之术——遁术。若是玉贤想要脱身来找师兄，就靠此术。只给你演示一遍，看好了。天地交感，变化生烟。哇，师兄！学会此术，便可在地下任意穿行，畅通无阻。师兄好厉害呀！若遇强敌，即刻遁地而逃，来找师兄。听明白了？明白了，师兄。这不是师傅的香吗？哦，方才潜到他的住处，顺路来当教具的，你帮我还给他吧。好。方才给你展示的名为土遁，5行遁法之一。3年内，你需将5行遁法全部掌握。这部经书博大精深，你要日夜诵读，牢记于心。哇，稳字经。哎，但我好像没有听说过，这谁写的呀，师兄？看我这表情像谁写的？那自然是师兄写的了。这便是为兄多年的经验集成，提纲挈领，深入浅出，融经注史，一装一写的文字经。居然乐似诱惑，是稳见具因果。举手。请问，师兄，你的字儿一直就这么丑的吗？朝夕百变，应造就。不要啊！灵儿师妹，我来助你。
师兄，你刚刚叫我吗？没事儿啊，你忙。啊，灵儿，第一次出门切记稳字当头。这只锦囊留给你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切勿拆开。什么时候才算万不得已？我的血！五鬼八脉散。群架打不过，就用五鬼八脉散。一帮小虾，来呀！浪费的话，可是要抄《稳字经》1000遍哟。师兄，你实在是太稳健了。这不对呀，这儿也太安静了。这不应该是妖兽成群的地方吗？道运，法力高强者释放神通之后，通常会留下法力残留。怎么总感觉有人跟着？难道是我的错觉？这道运如此浑厚，凝而不散，得多强的法术才能留下这么强的道运？这抹道云中似乎留有信息。